大家，我是阿瑞 ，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今天我们又来到了我们的未知领域伺服器生存系列第三集。那我们今天呢要来继续我们的未知领域生存。那今天小柯他现在还在 AFK， 现在他不在，那没关系。在他不在的时间，我们就是上一集我们去矿洞挖了很多东西。我上一集本来是说我们要继续探索，但是后来我们走一走，一下子就发现，好像都没什么东西了，所以我们就自己先回来了。那现在呢，我们要来做的是一个我们的地下室，可以放我们的一些材料，因为我们这边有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都随便乱放，这样非常不好，所以我们要来做一个类似 storage system， 也不是说 storage system 啊，就是一个仓库，可以把我们什么东西该放哪里，这样分类会比较好一点。那我现在先把一些没有用到的东西丢进去，因为我需要来做一个铲子。上一集呢，我已经不小心把我的铲子丢到岩浆里面去了。OK， 我们现在这边有一个铲子可以用，然后我们铁镐虽然快爆了，但是我们还有一个备用的，没关系。好，那我们现在这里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好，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爆了，九 ，OK， 那我们的地下室就是7×9，然后刚好是我们类似我们楼上的那种大小这样。那我们接下来就只是需要把这边全部清空。那我们这边就给大家来一点加速吧。OK， 那我们地下室差不多挖完了，那现在呢，我们就是要来做一点，箱子，做一点箱子，让我们可以放我们的东西。好，反正我们就全部都丢下去，能做多少就多做多少好了。好吧，我们只能做两个，有点少，但是，至少可以放一点东西啦。好。反正我们那时候木头的材料很多，可以到时候再拿来用。我们先放这个泥土，就先放在这里面。哎呦，泥土很多，有没有？泥土，然后鹅卵石也可以丢里面，这样。好，这样鹅卵石丢会比较快。好，然后我们是不是不小心把剑丢进去？对，没错。好，然后那是小颗的，随便随便。泥土在这里可以拿走，然后我们还有一组的木头可以用，拿一下。这个拿下来用好了，把鹅卵石拿走。OK， 好，下来这边泥土用一排丢进去，然后一二。不对，我们这样还要再挖出一个，对，我们还需要再往外挖一个，我们这样才能放至少三个箱子的地方。虽然我也不确定我们东西需不需要放置那么多了，但是空间大总是好。OK， 这挖掉，然后我的铲子也差不多快爆了，不知道它还能撑多少。好，这个插回去。我们这个是放泥土跟鹅卵石，那我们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来放个红石，放个红石在这边，然后青金石放这里，然后我们的黄金矿。然后
铁矿放这里，丢进去，丢进去，煤炭，差不多是这样。不然我们未烧的矿都先拿出来了，拿出来好了。然后 ，OK， 这样丢，然后再放箱子在这边。这就当作是烧好的矿放在这里。欸不对，这个不是烧好的矿，这个是还未烧好的矿，还未烧好的矿就放在这里。那我们有挖一点红石，所以我们应该可以来做一个类似自动烧矿的一个系统，这样。那铁矿就放这里，然后钻石就放这里，然后。都先放下去，泥土放这些都放在一起好了。哦，这边有橡木，小哥这边有橡木，那就可以放一起。好 ，OK， 反正总而言之就是这样啦。我阿瑞之后结束之后，我再来稍微就是整理一下我们这边的箱子，因为现在的箱子有点蛮乱的，所以可能要花一点时间整理。那石头嘛，石头就丢这里，然后刚好看到铁矿，铁矿丢这里，铁矿，刚刚那是铁锭，然后是铁矿，然后安山岩也放一排，闪长岩也放一排，那自然的，好了，我们就是可以，也是可以放这样，哎，然后这样，哎 ，OK， 好，这样差不多，煤炭丢进去。那这个就是做一点小小的分类，虽然我说我不知道我们真的需要这么大的空间吗？然后这个泥土这边也丑丑的。那阿瑞先自己来整理一下，那我们等一下再回来。OK， 我们现在回来了，那小柯也回来了，他刚刚在 FK 呢，现在他又活蹦乱跳了。好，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刚刚是在。就是挖我们的地下室，然后地下室也都弄得差不多了。那我们现在呢，就要去地狱来玩玩。我们要去地狱看看能不能找到类似一个地狱堡垒，然后看能不能找到一些烈焰神，然后拿一些烈焰杆回来这样。OK， 好，那我们就去先去 spawn， 然后再去神存大陆这样。OK。OK， 到了。那我们，哦，那是什么？购物台，好快啊！直接可以做怪物塔了。好，好，那这就是我们的地狱。哎，这次有比较快一点。好，非常糟糕的地狱。虽然说好像已经有被人家探索过了，应该吧？早就被探索到可能3000。好啦，那我们去看一下有没有能不能找到一个地狱堡垒这样。他们是往上面，那我们就往这边吗？下面。下面，我们现在高度多少？高度73。OK。往这里走好了。好啊。哎、欸，你很胖哎、欸，在胖呢。这里，好，目前是都还没有看到地狱堡垒的迹象，但是我倒是听到蚁蛹也是。嗯，应该有也会在这种岩浆湖。沿着这个峭壁走走看，你要走峭壁吗 ？OK， OK， 我听到有，哦，对啊，在左边，在左边 ，Hello， 不要理我们 ，OK， 哎、欸，这边有那个哎、欸，哪个？这边有那个这个石英，地狱石英，为什么看到石英？哎，石英哎、欸，对啊，石英哎、欸，因为赶快挖回家，因为它飘飘啊，你是继续沿着峭壁走吗？嗯，对，然后我要接到新大陆。哦，你是往下吗？
对吧、啊、OK 你这边挖一挖多挖一点死因其实我觉得我们不应该现在挖死因的因为我们应该用到一个幸运的时候才去挖但你该不会是从这边跳下去吧当然了好哦一定要满血哦不然会死哦剩半颗星啊你帮我哦十个是怎样你都小小小的嗯哎呦呦很黏在你头上很肥嗯哼很黏很黏不要打到猪人最后一次了都没掉熔岩球啊有一颗啦我知道好吧有一颗就已经走好我看到一只银鱿鱼生存在那里好继续走小心那个附近哦还好啦他隔了一个墙壁对啊没才被掉下去 Go 嗯吃点食物有点声音太大声了很大声啊嗯很多蘑菇摘一点回去种嗯现在我们只需要再找咖啡色的这样就可以有两种蘑菇都种再来极限运动哇这有点极限了、啊、其实还好吧我才没被推下去哎哎我看到黑那个咖啡色蘑菇了我来踩一下我们现在是超级新手我们需要收集很多资源有资源就拿。走出去就有超多牛，超多猪了。是没错啊，只是说你的蘑菇可能可以做一些奇怪的东西啊。这个很好挖。我现在一整个就是哦，有新的东西耶，赶快踩！我没有哎，赶快踩！都踩回家，都踩。OK， 我的工具很快都快要爆掉了。OK， 好，我挖了58个哦，好多哦！欸、这边好多哎、欸。OK， 爆了，应该没什么用啦，装饰用的啦。好，跑去哪里了？这边吗？我觉得 TPA 我比较快。哦，好。帅了 ，TPA 转换 ，OK， 现在哦，我们现在一整个就是冒险，很冒险的一集。这里有别人盖过的路，我们要走走看吗？好啊，说不定他们已经有找到堡垒了。嗯，但感觉被断在半路，没有转弯。哦，哎、欸，真的，真的，真的，哦哟，哎，哇塞，被我说中，希望他们没有把那个神怪砖给挖掉，这就没办法盖神怪塔了。哦，有人打了一个指令，好像可以直接传到那个烈焰神怪砖。哦，真的、啊？这怎么上？哦，他这里也有挖的。哦，真方便。太方便了。我先把 Terry 自动 Terry 关掉。嗯，保证动不动就跳下去。那种东西加了没有什么用，反正让我们可能会不小心跳下去而已。不好不好。嗯，意义不明的卵子。嗯，意义不明的木门。为什么会木门、哦？意义不明的生物。哎呦，经验球！哦，赞！经验球！啊，这是怎样？好吵哦！这边吗？嗯？
不知道哎、欸，那连神感觉是那个自己蹦出来的，对、啊，应该不是。欸、哦，鱿鱼 ，Hello！ 来啊，来啊，来啊，打棒球，打棒球。哦，这样打，这没打到，没打到，没打到。哎、欸、，Hello， 怎么不见了？来，鱿鱼怎么不见了？哦、oh, ，Nice， 打到了，打到了。我找到了，我找到了。哦、oh, ，你找到了 ，OK。那你怎么上去的、啊？挖上去的。哦，极限跳跃，哇、哦、！OK， 就走这边。它包这样子可以会升吗？还是会升啦，只是说它转好慢。升的幾率，哦呦呦呦，太快了！升的几率，哦，它是四只连在一起，真棒！又可以 PVP， 怎么收的？啊？等下，绿客 PVP 哦。哎呦呦！哎、欸，外面也有，外面也有。这里有一只。哦，等下还有那个。哦哦哦，有凋零，凋零骷髅。卷门掉头。哦 ，OK， 你小心哎、欸。我都没有拿到半个烈焰杆。我拿了四根烈焰杆，好、哦，都被你吸走了，真是。哦，又被你吸走了，讨厌呢。哎、欸、嘿，放屁放啊！嗯，所以感觉很大，但是又感觉没什么。我们今天的挑战好快就找到了，太方便了。Yeah， 我们还要去找什么吗？对、欸，我们可能之后，我们可能之后还要再做一个那个什么、啊，熔岩石人，嗯哼，大呀，好烦死的神龟雕。我们之后可能还要再做一个类似地狱，凋零骷髅的刷怪场，刷怪场，这样比较好打凋零怪。要打我呢？你要开始做了吗？没有了，我只是顺手挖一下。嗯嗯，挖一点方块回去，以后要盖东西就可以用。嗯、如果盖出来的话，设个领地。嗯？如果盖出那个神怪塔的话，设个领地。嗯。不然会被人家破坏。嗯。现在这一整个都是暗的，我不知道为什么看不到。感觉像我们的东西都被人家，都拿走了。我们太慢了，都太慢了。Oh, OK， 很多很多很多。OK， 好了，我这边有四个炼丹了。我七根炼丹。哦，这边有两只。凋零骷髅还不错。哦，我凋零了，龙。哦呦，我凋零了。哎、欸，掉头了，掉头了，掉头了！哇、哦，低率啊！哦吼吼！掉头了！天啊！好哦。满载而归，太夸张了！要不要再去找第二个啊？第二个什么？第二个地狱堡垒啊？应该没有那么好找啊。也是啦。哎，两只为什么被堵住？啊，这里面也有了。哦哦 ，OK。那我看到那边有细明条，应该是僵尸族。哦。对，是一只很肥很丑的僵尸族。哦，很多那什么，这个地方好暗，看不太清楚。看到妖异的火球直接这样飞过去。OK，
我先挖一点点绿这个这个宝绿宝石、这个、不是绿宝石啊，这个荧光石回去好了。这不是绿宝石，也不要挖太多，因为我没有幸运稿或者是烧起来了之处，所以我远了，稍微带一点点回去。哦，不要。东西一吸，我这边有猎人手，再打一下好了，在离开之前再打一下。耶！感谢摄影帝的这位玩家。哎，这里有什么摄影帝？有啊，刚刚那个包起来那个地方。哦。哦，又一只。交出来！打电神，乒乓球！啊，掉去了！哦 ，OK， 好啦，大致上应该就这样啦。不然我们先回去我们的世界好了，然后我们去看能不能找到一些什么遗迹之类的，要不要？你都找什么？就是我们地形里面会有的一些遗迹。哦，可以啊，只是应该都被探索完了。看能不能找到一些宝藏。OK， 我们先 home 吧。OK。Yeah。不错。就先暂时放这里吗？应该吧。OK， 就先暂时放这里。OK， 哎、欸，还有这个也丢进去好了。好，那我们就从我们这边开始出发，因为我们这边算是离重生点蛮远的。嗯哼，所以我们就是四处走走。哦，这就是你所说的天然步道。对啊，超笨的！不要把那只马摔死啦！哎呀，反正不会啦。哎、欸，前面那是什么？好像找到了。啊，真假？太快了吧！哎、欸，那什么东西？哦，那是一棵树啦。哦。哦 ，lol。哎、欸，这是别人家啊！这真的是别人家。嗯哼。哦，不要，这附近应该都被探索过了。哇，有点惨惨的。但你也走太快了吧！马超赞的，你忘记了我是徒步走路的、欸。为什么找不到你？我就一直往丛林里面走啊。反正我们就在这个丛林里面探索一下，看有没有。应该有，也被探索过了。哎、欸，这边有水，捞一点水。哎、欸，有时候一桶水可以保你一命、欸，你知道吗？才贵嘞，可以保你一命哎、欸。虽然说我们是有防喷啦，好像也不需要保什么命哦。哦，这边很多猪猪，很多的猪猪。哦，这边有一条大河。然后我也在大河这边呢，我找一下，送找到了。我已经到对面的大河了。你是靠近大海的大河吗？我不知道，这算湖吧？湖？哦，所以是这边吗？看一下。对啊，这是海啊。嗯，我找到海了。嗯哼，你应该在附近啊。对啊，哦，看到你了。Hello，Hello， 你的马过不来。臭马！算了，管他的。马最烂的地方就是他不会游泳，真是很讨厌。真的。哦，那边有漂漂的地形。
只是佩佩的地形通常都没有预设的一些建筑物在里面。嗯。嗨呀酷，嗨呀酷！重点。那种感觉有点像那个谁啊，《The Last Guardian》那种感觉。然后叫那只很大只怪兽那只。哦，这边很漂亮。只是说没有。这一块土地而已。只是都没有什么天然的东西。哦，那边还有瀑布哎。天哪。嗯。感觉上这边找不到东西。哦，欸，这边好像有人探索过啊。嗯，应该说这里什么事情都被别人探索完。你太快了吧！一定会有一些地方没有被探索过的。这把探索完毕。一万格呢？一万乘一万呢？这是多少格？一百万格。差不多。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少。对啊，没有那么少了。一万乘一万多少去了？一个。哎，村庄哎。哎。被弹走过。啊。等下好像还没。差不多吧。然后真的哎。哦，我被射到。哦，铁锭跟腐肉，好吧。射屁呀！哦，绿宝石，绿宝石，还有金马。那我们把金马挖开啊！你干嘛挖开了？要这样，再这样就才好玩。你自己弄啊，你去弄啊。可恶！干什么啦？对，这里有铁匠铺，好像有哎、欸，有。哦 ，nice， 应该有好东西。有什么？不给你看，不给你看，不给你看。哎、欸，真不要这样的。我现在拍影片，你没有在拍影片呢、欸。这样观众都看不到了。这到底有什么？我刚刚只看到有那个一个马鞍而已，还有面包。Hello， 没什么啊，就一个铁靴而已、啊。哦，好吧。耶、yeah, ，那我们再玩两个马鞍的。耶、yeah ，好像没什么用。哎、欸，那个是一个洞窟吗？洞穴吗？我们只破土。哦，好吧。哎、欸，没有。超烂洞窟。没了。好吧。哇，我们刚刚那个村庄也绵延太多了吧？等一下，我们去村庄，我们没有拿那个萝卜跟马铃薯，有马铃薯跟。胡萝卜，稍微再把你种回去好了。假如说有人再找到这个地方的话，可以留一点食物给你们。23个，六个绿宝石，那个铁字头被坑爆了。哦，天哪，好坑哦！这里倒是有15个生猪肉换一个绿宝石。哎、欸，不错哦，15个生猪肉换一个绿宝石哦。对啊。哎、欸，不对，这里，哎、欸，这是正常 Minecraft 会有的吗？嗯，你过来，你靠海，走到海这边。嗯哼，哦，应该是正常的吧？这好奇怪哦！我之前在 Minecraft 里面有看到类似的。嗯，做这个、哦，哎、欸，15个图，哦，里面还有生鸡肉也是、欸，哎。OK， 好了，那我们就在这边继续来杀点生猪肉，然后之后就可以拿去跟那个村民换一些绿宝石，这样我们就有更多的钱。
那 Hello， 你好，谢谢你让我杀你的叔叔，不是啦，好啦，那我觉得我们今天这一集就差不多先到这里。我们今天稍微探索了一下我们的地狱堡垒，然后也有看有发现了一个新大陆，也不是说新大陆啊，就是一个新的村庄，然后有找到一个还不错的村民。那我们下一集呢，应该就可以开始来继续盖我们的一个村庄，岛屿村庄那种感觉。那之后再看看我们要做什么。那我们这就是我们的第三集的肆无忌生存。那也记得去看一下小哥的频道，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大家，拜拜。